也有三宝，它叫做精气神。所以说每一天的早上，我们都要以就是饱满的精神来面对每一天。各位亲爱的贵宾们，我们重来，大家早上好。好啊，这才是旅游该有的一个状态嘛。其实今天早上是非常不错的，昨天跟大家说了，今天早上8点钟准时出发，所有的朋友呢其实都是非常非常准时的，只是中途呢出现了一个小小的意外。我们车子上有一位靓女呢，她的行李箱在餐厅的时候不知道被谁呢，可能是人推人，然后把她的行李箱给推到后面隐藏的地方去了，半天没有找着行李。那各位亲爱的贵宾们，出门在外呀，自己的贵重物品，自己的东西一定要给干什么了？一定要给看好。倒不是说这些东西它有多值钱，而是你丢了之后，确确实实在外面非常非常的不方便，对不对？确实呢，今天早上是出了一点小小的意外。按道理来说，出门在外，团队嘛，团队有它的优点。第一呢，价格很优惠；第二呢，就是非常非常的方便。但是呢，团队也一定有一点点它的不足之处。为什么？因为毕竟是我们是一个团队，所以说有一些小小的要求以及注意事项呢，还是要跟大家来说一下。为什么？为了确保咱们团队的一个顺利的进行。这就好比，首先第一点，出门在外最重要的一个就是什么了？团队精神一定要有时间观念时间观念，不要迟到。我为什么这样来说？其实作为我来说无所谓，每一天我最重要的工作是干啥？就是陪伴你们招呼你们吃好喝好玩好，然后呢做好我的讲解服务。但是呢比如说我规定的是8点钟出发，12点钟你从景点里面出来。那么早上可能有的朋友呢早早的8点钟7点半的时候，人家就等在车子的前方了。景区游览结束之后，你说12点钟，人家有的朋友挺准时的，11点40、11点50就出来了。那有的人他习惯性的要去迟到一下，我非得玩到1点半、1点20才出来。各位，下龙湾的天气热呀，那人没有齐，你上车师傅也不给开空调，那在外面等着的人在那里干熬着，对于别人而言是不是不公平？是不是一种煎熬嘛？其实出门在外，你替别人多考虑一点，别人也会替你们来多考虑一点。就因为迟到这个事情，车子上的客人大打出手的都是有的。去年就遇到了一个这样的情况，有一对夫妻呢，他非得在景区里面逗留，你跟他说11点半出来，12点10分了还没有出来，特别着急，给他发信息不回，给他打语音也不接，一直皮到了12点半才出来。车上的客人肯定是有意见的，那么热那么晒的。然后就有人呢就说了2句，其实也不是说，嘀咕了几句，就说他们不守时间观念。也不知道是不是天气热的原因，一下子他还火冒三丈的，要走你就走呗，谁让你来等呀？其实你迟到了之后，你出来之后跟大家道个歉，对不对活跃一下气氛也没有那么严重。就这样干起来了，两边的人干起来了。其实出门在外旅游最重要的是什么？它一定是开心，没有必要。所以说各位亲爱的贵宾们，为了保证团队的顺利进行，时间啦，将来啦，未来的几天你们放心，我一定会给你们留好就是充足的在景区游览的时间。但是呢，请大家在我规定的时间之内一定要到达车子的前方，我们准时出发，然后在我规定的时间一定要回到车子里面来，好不好好不好？好，谢谢你们给面子行，你们不是建了一个群吗？迟到1次让他发50块钱的红包大家抢，迟到第2次让他发100，一定要有惩罚性，他才能够干什么呢？小惩大戒，然后大家呢图一个乐呵这是第一个问题，时间的问题。那么第二个问题呢，其实就是车子里面的一个卫生环境的问题。那么当然了，这不
部车呢，待会儿送我们到了口岸之后呢，过关我们会换越南的车，越南的大巴车。整个行程期间没有特殊的情况，在越南用车呢，我们就不会换。那么到时候到了那边之后，换了车之后呢，我会让我们的文文呢把车牌号码呢拍照发在群里面，大家呢每一天呢都坐我们内部车。当然了，车子它是我们的一个流动的家，可以这样说，车厢里面的环境卫生是相当的重要的。越南有什么很出名？昨天有朋友就已经在问我了啊，榴莲能不能够实现自由？可以非常肯定的告诉你们，在那边你们可以实现各种水果的自由。价格呢，性价比呢啊，我不敢说它有多高，但是至少说你主打一个什么啦？树上熟，没有打药，你吃的非常的放心，非常的安全。但是有一个前提啊，榴莲之类的东西肯定异味重的东西肯定是不能带上车以及带上酒店的。榴莲你要觉得香，那有的人他接受不了呀，他觉得是臭的。所以说这种异味性重的东西咱不要带去车上，包括酒店早餐厅里面的鸡蛋，你们早上在酒店餐厅里面把早餐吃好了，鸡蛋千万不要拿到车子上面来。为什么？鸡蛋你们在那个餐厅里面闻不见任何的异味，但是一旦拿到车子上面来，那个密闭的空间里面，你只要把鸡蛋一掏出来，你还没有等你剥，那股蛋腥味它就弥漫了整个的车厢。所以说这些异味重的东西咱不带上车来，这是第一个。那么第二个是什么呢？水果咱们买了，路边买了吃了，到了下一个餐厅也好，到了下一个景点也好，请你们一定要把所有的垃圾及时的给它拿下车去处理掉。为啥？天气太热了呀，在车上的时候还好，师傅给咱开了空调。那如果说我们去景点游览了2个小时、3个小时、4个小时，车子里面没有开空调，你想一下，3、4个小时回来之后，你那个垃圾它是不是就发酵了啊？那么车子呢是咱们的一个流动的家，卫生呢一定要靠大家。所以说车子类的这个卫生环境呢，大家一定要干什么呢？一定要注意。那么第三个，出门在外，什么是最重要的？安全。对的，非常的棒，那就是安全。很多人说是开心，开心它固然重要，但是安全它一定是凌驾于开心之上的啊。安全它包括2方面的安全。首先来跟大家讲一下第一方面的安全，它叫做什么了？它叫做我们自己的人身安全。那各位亲爱的贵宾们，以前有没有去东南亚旅游过？当你们这一次出门旅游的时候，对家里面的孩子，对身边的朋友说我要去东南亚旅游的时候，孩子有没有跟你说过？或者是就是身边的朋友有没有劝阻你不要去东南亚旅游呀？东南亚太危险了，去了要干啥呀？要嘎腰子啊！来，放心，各位亲爱的贵宾们东南亚旅游它是非常安全的，至少在越南这个国家它是相当的安全的。我为什么这样来说？人家嘎腰子，你以为人家没有要求呀？年龄在40岁以上的人，不好意思，你的那个腰子人家干啥呀？人家不要人家只要40岁以下人的腰子。那么所以说在东南亚旅游，其实它是不嘎腰子的，只不过呢，它比较对于男性朋友来说车子上有没有单独出来的男性朋友？有没有？有它只是比较费腰子而已因为这边是非常开放的一个国度，所以说收起你们害怕嘎腰子的这种心思。但是呢，出门在外安全很重要，害怕的是什么呢？首先呢，各位亲爱的贵宾们，车子里面像你们看很多的朋友好自觉呀，我都没有说系上你们的安全带。我看了一下，全程呢有70%的人自己很自觉的把安全带给系上了。
那么出了国之后呢很多的车子，很多的大巴车，它甚至是连安全带都是没有的。所以说我不会提醒你们每天请你们一定要系好你们的安全带。那么所以说在车子行驶的这个过程当中呢，各位亲爱的贵宾们，请你们不要随意的站立或者是走动在车厢之内随意的站立或者是走动。那万一遇到了一个突发的情况，师傅刚好踩个急刹车，你又刚好是站在那里，一个不留神就容易出现什么呢？人身的一个安全。第二个是什么？第二个就是我刚刚所说的财产安全。你看今天早上是不是就出现了一个小插曲，行李箱找不着了。倒不是这个东西它多值钱，可是你出门在外，你没有行李箱，你是很不方便的呀。最为重要的是你们自身的一个财产的安全。那么其实东南亚它有一个党是非常厉害的，在你们出门之前有没有听说过这个党叫做什么？它叫做飞车党，有没有听说过飞车党的人主要源于是哪个国家的人知道吗？柬埔寨柬埔寨人。但是呢，由于就是东南亚的这些国家它都是加入了东盟10国的。什么意思？这些国家的人之间他们是互相免签的，骑着一个摩托车就可以到别的国家去。你包括就是老挝也好，你包括那个柬埔寨也好，他们骑着一个摩托车都可以去到越南的。所以说呢，东南亚的飞车党呢还是非常非常的厉害的。跟大家讲解一个就是我在带团的过程当中亲身经历的一个事情。当然不是我车子上的人，跟我们这次的行程一样的保险公司，然后我们是几台车，另外有一台车的一个阿姨呢在就是下龙湾的时候，其实出门在外，说实话我们都巴不得把自己生命当中的美好的点点滴滴分享给身边的所有的人，对不对？所以说那天晚上有点晚了，阿姨呢拿着手机呢特别的开心，跟家里面的人在打视频，然后分享下龙湾的点点滴滴嘛，给他看下龙湾的什么法式建筑之类的结果这个时候呢，一个摩托车一下子歘的一下就干什么了？从他的身边经过，一下就把他的手机给干什么了？给拽跑了。那么在中国会不会出现这样明目伸张的明抢的情况？肯定是不会的20年前肯定是不会的。对，现在它是不会的。中国到处的我们的那个天眼，就是我们的那个天眼好厉害，我们的那些就是摄像头是好厉害的，对不对？那哪怕出现了这样的情况，在中国我们第一反应一定是干啥？报警，对不对？好，你们非常的有法律意识。那在越南你们觉得你们要去报警有没有用？我就想问一下你们首先有一点，你要去报警的话，你得交一个$50的出警费。你要去报警，你要交$50的出警费。可是越南那个国家，它不像中国一样到处都有摄像头。我说的难听一点，中国的就是其实这几年中国的小偷还是就是没有以前那么猖獗了，但是还是有掉东西的这样的一种行为。那我有一个朋友，别人就是那个时候苹果8刚刚出来的时候，买了一部苹果8的手机，结果去街上的时候呢，就被小偷给干什么了？就被给顺走了。然后呢，就是你说那个就是公安部门的人，他知不知道这部手机是被谁给拿走的？他一定知道每一个片区里面哪些人是吸毒人员，哪些人是犯了偷窃罪的惯犯，他一定是有一整套的完整的完整的档案的。然后通过看那个摄像头，他一眼都知道是谁把这部手机给拿走的。如果你在公安部门有关系，那么我告诉你，这部手机要不了半个小时就给你送回来了，没有关系了。警方即使知道，他只是给你做个笔录、录个口供，然后放在那里，一直都是不了了之的。那更何况你是在国外，对不对？所以说出门在外人身安全很重要，财产安全也很重要耳朵上面戴了金耳环的朋友啦，
建议你们呢取下来放在什么呢？自己的那个行李箱里面。然后呢，我们把我们的包包，如果说有朋友背了背包出来的，你尽量的把你的包包护在哪里？护在你的前面，对，护在前面，这个包包是你的。那么你背在后面，这个包包是谁的？咱真的是不知道的啊，真的不知道。那可能有的朋友说，燕子呀，你给我们噼里啪啦说这么多，你真啰嗦啊！不要嫌燕子啰嗦，因为有的东西，当它没有发生的时候，我们听着它是一个故事；但是当它发生了，一旦它发生了，干什么了？那一定就是一场事故了。出门在外，小心谨慎一点，它总归是没有错的，对不对？所以说，各位亲爱的贵宾们注意一下以上几点，祝你们呢在越南呢有一个愉快的就是旅游的过程。那各位亲爱的贵宾们，昨天跟大家聊到了一个话题就是说广东广西隔得很近，为什么两个地方的经济差异是非常非常的大的？其实在广西这边呢，流传着这样的一句话，它叫做什么呢？全国人民已解放，广西人民在打仗，全国人民共小康，广西人民喝米汤你们知不知道这句话是源于什么？那在座的各位亲爱的贵宾们，你们可否知道？因为我看了一下我们车上的朋友，你们的年龄呢，比起我以往所带的保险团的贵宾呢，年龄稍微要轻一些，要稍微年轻一点。那你们知不知道中国跟越南之间曾经是有进行过一场战争的，知道吗？非常棒，还有几个朋友跟我点头。但是事实上这场战争很多的中国人是不知道的，尤其是稍微年轻一点的人。为什么不知道？包括我没有在越南进行就是做圆月导游以前，我也是不知道中越之间其实我们之间还有这样的一场恩怨。一直以来在历史的长河当中，我们都觉得说越南跟我们是什么呢？是兄弟关系。因为在历史的长河当中，很多年的时间，越南它要么是作为中国的一个藩属国，甚至要么它是作为中国的一个省份这样来存在的包括越南在就是反对法国、反对美国的时候，中国是给他提供了大量的军事以及物资援助的。那为什么中越之间会进行这样的一场战争呢？我以前根本不知道，因为历史课本上面他从来没有对这场战争有过任何的描述那为什么当时两国之间要发生这样的一场战争呢？其实这跟中国和越南之间，我们两个国家之间是从来都没有矛盾的。两国之间之所以会爆发战争，真正的缘由在于哪里？源于大国之间的一种博弈。那各位亲爱的贵宾们，以前中国跟苏联的关系好不好苏联是不是对我们提供了很大的援助？新中国成立以前，苏联对我们提供军事援助，对我们提供物质援助，包括对我们提供了高达156种的工业设施的这样的一种援助。对于这种恩，我们是干什么的？我们是不能忘的。但是中苏的关系它一直是好的吗？不是的。那后来中苏之间的关系发生了非常严重的交恶。为什么？在于主席我们的伟人的心目当中，我们跟苏联我们是兄弟关系，可是在苏联人领导人的眼里面，他们跟我们是什么关系？他们跟我们之间是父与子的关系。所以说他要插手我们很多的问题，尤其是台湾问题。所以这个时候伟人就干什么了？就不干了，直接干什么了？翻脸了。中苏发生了严重的交恶，尤其是珍宝岛事件上面
那么这个时候新中国刚刚成立的时候，中国有没有钱啊？是不是一穷二白的？好多的朋友是过粮食关的，对不对？那么在79年的时候啊，我们伟大的中国的领导人邓小平曾经就提出来了，要在中国的南海画一个圈，要去干什么？进行改革开放。改革开放，所谓的改革开放是什么意思？让中国走出世界，让世界各国走进中国，我们来进行一个经济的交流、经济的流通。我们要跟全世界的人，我们要打开中国的大门，跟全世界人一起来干什么了？做生意。可是，做生意在哪里来做生意？我们打开我们中国的哪一道门？北面。苏联跟我们已经严重交恶了，100万大军常年沉聚在北方，所以说北方这道门是不可能打得开的。那么东方和西方有日本、有韩国以及有台湾，包括在他们背后的美国，支持他们的美国的这些势力都在虎视眈眈的盯着我们中国的东方和西方。所以说东边和西边的大门它也是干什么的？也是没有办法去打开的。放眼整个中国，只有哪里可以打开？中国的南大门啊。那么中国的南海在哪里？其实它是紧紧连着就是越南的海岸线的，越南的海岸线是相当的长的。那么这个时候，事实上苏联它是不希望中国它能够发展的。为什么？因为中国发展的越好，就越容易挑衅它社会主义阵营老大哥的这样的一个地位。所以说他迫切的需要找到一个代理人来替他钳制住中国的发展。这个时候越南就跃入了他的眼中。越南它是紧紧的跟我们中国的南大门是干什么的？它是连在一起的，要找一个代理人来钳制着中国。所以说当时越南由于在近100年当中，它有50多年的时间它都处于一种战争的状况。在这期间他赶走了法国人，他赶走了美国人。其实你们觉得他骄不骄傲？他相当的骄傲的。为什么？因为当年越南人自称他的这个军事实力是位居世界第3位的，仅次于苏联以及美国的。所以说一直以来越南他自己也有一个什么梦想？称霸整个东南亚的梦想。所以说当苏联找到越南作为合伙人的时候啊，你去挑衅中国嘛，你敢就是挑衅得越高，你将取得的物质援助呢也是越多的。那么这个时候刚好越南人也是心理膨胀了，我不是把法国人、美国人都给干掉了吗？那我肯定也想称霸干什么了？东南亚，整个东南亚的。所以说呢啊，在苏联的指挥下，他就干什么了？做了一件事情。首先第一件事情，驱赶华人，驱赶华侨，在越的华侨。如果仅仅他只是对华侨进行一种驱赶，我们还是能够干什么了？我们还是不会发动这样的一场战争的。可是后来他很过分的是干什么了？他开始对缅甸以及他开始对老挝以及柬埔寨的周边进行不断的战争，并且取得了什么呢？取得了胜利。那么照这样下去的话，那么他真的是要干什么呢？要称霸整个的东南亚。如果说这样的局面一旦形成，对于中国而言就面临着什么样的危害？北方有苏联，南方有越南，南北对中国进行一个夹击。所以说各位亲爱的贵宾们，你们觉得这场战争要不要打？对，要打。你们觉得要打，伟人也觉得他是一定是要打的。而且在这一时期更为重要的是什么呢？两个国家之间缔结了一项所谓的友好条约。其实这项条约它事实上是什么？是一项军事条约。因为在条约里面
明确的规定，我们两个国家它属于是友好的关系，任何一个国家遭遇了战争，另外一个国家可以无条件的对它提供军事援助啊。这项条约缔结就意味着什么？就意味着如果说越南跟中国一旦发生了任何的战争冲突，那么苏联它是根据条约的内容来说，它是可以进行出兵的。我们是友好关系，我的兄弟遇到了困难，我肯定是要去帮我的兄弟的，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啊，作为回报，那么越南就要把它的岘港以及金南湾给苏联进行一个什么呢？无条件的进行军事基地使用。各位越南的这些港口，它跟中国的南海是紧密的联系在一起的。我们要进行改革开放，我们唯一的出路就是在南海。可是如果说越南真的把这两个港口作为军事基地借给苏联的话，那么那个时候苏联它的海军那个实力在全世界来说是排名第一的，中国那个时候的军事实力是落后的呀。我们中国人甚至连自己的航母都是没有的，那么飞机还没有飞到南海的时候就因为没有油，它要干什么了？它要返航。那如果说苏联人每天他的就是军舰都在南海上面巡逻过去巡逻过来，全世界哪个国家还敢来跟中国来做生意？所以说各位贵宾们，要么你就忍气吞声，跟清政府末期的时候一样，闭关锁国，继续封锁经济，继续被其他的国家制裁；要么我们就要打出去。那各位贵宾们，所以说这一仗要不要打？肯定是要打的，可是怎么样来打呀？苏联它毕竟有100万雄师陈列在我们的北边的，怎么样来打也是一个策略的问题。这个世界上有没有永远的敌人？没有的，有的只是永远的利益。以前美国和苏联的关系好不好？不好。美国和中国的关系好不好？不好。中国和苏联的关系好不好？中国和苏联的关系是不错的。可是自从中苏的关系破裂了之后，敌人的敌人那就是什么？那我们就是朋友了。所以说这一时期呢，美国人跟中国人之间走的就很近了，中美建交了。在1979年的1月份，邓小平是亲自飞往美国，出访美国。国家与国家的领导人之间见面打招呼的方式是干啥呀？是不是握握手，然后就把手松开了？这是一个礼节性的动作，对不对？但是那一次，各位亲爱的贵宾们，你们有没有在软件上面看见过一张非常珍贵的照片？那一次呢，邓爷爷呢去出访美国，见到了美国的总统之后，两个人握住手之后，我们的邓爷爷当时就没有把手给松开，而是干什么呢？紧紧地握住了美国总统的手，然后呢把他的手呢给高高的举起来，让来自全世界各国的记者呢纷纷争相来干什么呢？拍照。那么这个照片事实上是给谁来看的？第一，越南；第二，苏联。并且呢，当时呢，邓小平呢跟美国的总统说了这样的一番话。邓小平是哪里的人？各位亲爱的贵宾们，四川我的老乡。所以说来，你们听听看，他有没有听说过他说了这样的一句话？我也用四川话来说：小朋友不听话啦，该打打屁股啦。这句话是什么意思？越南嘛，小弟嘛，小朋友不听话了，调皮了，该敲打他了，我们要对他动手了就通知美国，我们要对他动手了。所以说从他出访美国回来之后呢，马上第2天就干什么了？在报纸上发了就是全国
国的这样的一种军事的总动员书，并且3天之后呢，集结所有的就是我们的军事力量，对越南呢进行了一种就是什么呢？发动了全面的进攻。当时越南人他怕不怕？他不怕，为什么？因为越南人跟就是苏联人说怎么办？怎么办？你看啊，他说要打我们的屁股了。然后苏联人说的是什么呀？你让他打你的屁股，他要敢打你的屁股，你放心，我100万的军队就陈列在他们祖国的边境的，到时候我来替你打他的屁股啊！结果中国对越南发动战争仅仅10几天的时间，每一个我们原定计划要拿下来的阵地，无一例外，非常非常顺利的就拿下了。最后一站在哪里？最后一站在亮山。而在亮山过去再往前走大约100公里，就会到达越南的首都，知道是哪里吗？河内。对，就会到河内了。但是这个时候啊，邓小平突然就叫停了，行了，我们对他只是进行惩罚性的这样的一场战争，我们不拿他的1寸的土地，所以说战争到此干什么了？结束。可是在走的时候啊，我们的军队是把所有一切我们援建给他的所有的工业设施能够拿走的通通都拆走带走，哪怕一根木棒也不给他留下。那么拆不走的咋办？原地炸毁。所以说整个越南的工业基础设施一下子就得到了一种毁灭性的打击。好，那么这个时候呢越南人就跑去，中国人其实也没有搞得懂，苏联怎么没有按兵不动？所以说越南人也跑去找苏联人呀，大哥，你不是说你要帮我打他的屁股吗？这仗都打完了，你们怎么还没有行动呀？所以说苏联人一辈子他都是这样的。你知道苏联人是怎么样来回答越南人的吗？那个你没有看见报纸吗？你看他们2个国家的领导人那个手举得那么高，握得那么紧，我们还要研究一下他们2个之间到底在搞什么鬼。还没有等他研究明白，战争就干什么就已经结束了。所以说苏联人已经没有任何的理由再对我们来发起战争。那各位亲爱的贵宾们，中国人其实所以说杀人他讲究一句话叫做什么了？杀人讲究的是诛心。中国人就跟越南人说了，哈哈，你们看，当年了那个就是法国人来的时候，我们是去帮助你们把法国人给赶走了。那么后来日本人来了，我们帮你们把日本人赶走了。最后美国人来了，我们又帮你们去把美国人给赶走了。现在你们还要亲自去把苏联人请到你们的国家去。中国有这样的一句话叫做请神容易送神难。难道将来有一天你们还要我们去帮你们把苏联人给赶走吗？那越南人一听确实也是这个道理。所以说呢因为你苏联人首先违反了我们的这个友好合约，你并没有出兵帮助我们来进行一个军事行动，所以说呢我们呢这个合约就干什么了？就不算数。你的军队呢肯定也是不能驻扎在我的岘港以及哪里金南湾这里的。所以说各位贵宾们这个时候中国的南大门才打开了，才有了我们的改革开放，才有了后来我们经济的腾飞。所以说广东、广州、深圳以及珠海3个地方的人一定是最幸福的人。为什么？改革开放的3个试点是不是从你们做起的？邓爷爷说了一句话，让一部分人先富起来，先富起来的人呢带动后面的人，然后我们达到共同的富裕，是不是慢慢的一步一步的中国人民的水平，我们脱掉了贫困的帽子，我们都走向了小康生活
所以说，各位亲爱的贵宾们，那事实上这场战争总共用了10几天的时间就结束了，但是真真正正的这场战争是持续了多少年？如果说你们有关注的话，你们会发现这场战争持续了整整10年的时间。因为越南多多少少还是有点不服气的啊，在中越的边境两山这个地方进行了长达10年的时不时偷袭一下中国。那中国无所谓，为什么？因为在对越自卫反击战的过程当中，我们发现什么呢？由于太多年没有进行就是实地作战了，那么中国的就是军队的这个作战方面呢，可能还是有一些缺陷的。既然你越南愿意给我们练兵，那么我们就陪你们玩玩嘛。我们把它当成是什么呢？当场是一场实际的练兵的军事行动，这样来的，持续了10年，直到越南有一个领导人叫做李隼，他上台之后呢，才正式的叫停了这场战争，让越南以发展经济为主。所以各位贵宾们，到了1991年的时候，中越正式建交了啊！包括到现如今为止，你们有没有发现一个问题，就是说什么了啊？越南跟中国之间的关系其实是处得很好的。2017年的时候，习大大是亲赴越南啊，出访，携带着彭妈妈亲赴越南出访越南，然后达到了我们经济命运共同体的这样的一个共识。在“一带一路”的框架之下，中国将大力的帮助越南来进行一个经济的发展。那么我是做旅游的，最为直观的一点，各位，以前你们去东南亚旅游，首先想到的一个去哪里旅游？东南亚包括哪几个国家？我来跟大家说一下，包括老挝，包括柬埔寨，包括缅甸，包括泰国，以及包括越南。以前说要去东南亚旅游，你们想到的第一个去的是哪里？是不是泰国？其实车子上有很多的朋友就去过泰国。你要说单从旅游上来说啊，泰国的旅游的体验感是非常非常好的，中国人是喜欢去玩的，对不对？但是这几年再来回想一下，你们身边的人要去旅游，还会不会选择泰国？并不是因为你们去过了泰国然后不想去了，而是因为中国的领导人在有意无意的把控着中国经济要去带动另外一个国家的这样的一种风向。前2年你们还记不记得啊？网络上传得沸沸扬扬有一个事件，就是有一个网红叫做王鑫，然后去泰国旅游，然后遭遇了什么呢？遭遇了绑架。然后另一年中国忽然这个事件在舆论上发酵的很快的，中国还有没有人敢去就是泰国旅游？没有了嘛。那后来好不容易泰国又博了一点好感度，那么今年你们有没有发现又有一个事情发生了？就是中国有4个做生意的人，他要去泰国干什么呢？进行考察一个经济项目，做生意嘛。结果去到泰国之后，这4个老板被绑架了，在泰国被绑架了。这个事情在舆论上面发酵的也是很快的。那你们说4个人结伴而行都能够被绑架，谁还敢去泰国旅游？如果说没有国家在背后推动这些东西，你们觉得舆论会不会发酵的这么快？其实国家是有意无意的在遏制泰国的一种发展啊！为什么？泰国它在摇摆呀！你要坚定的跟着中国的老大哥。你泰国最主要的一个经济来源是干什么？就是做旅游啊！中国的人口基数多大？中国人一旦去旅游，会给泰国的经济带来多大的发展？出门旅游，吃住行，游购娱艺，哪一样不花钱？哪一样不是去带动当地的经济，对不对？所以说现如今这几年啊，如果说一想到要去东南亚旅游，好像有意无意的都是去哪里旅游？去越南走一走吧啊！谁在背后推动？国家领导人在背后推动。为什么？因为我们已经达成了友好的合作关系，历史的长河里面我们一直都处得那么的愉快，对不对？现在啊，而
而且越南它被称之以为自古以来都被称之为是什么呢？被称之为是小中华，所以说各位才有了今天你们结伴而行，我们一起要去到哪里呢？去到越南。所以说关于就是这场对越自卫反击战，简单的跟大家来聊一下。那么当然了，这场战争对于中国人来说，我们是正义之战，我们是自卫反击战。但是对于越南人来说这场战争是干什么了？我们是以大国来欺负小国，尤其是最后战争结束之后，中国人的做法干什么了？太可恨了！东西拿不走就拿不走呗，拿不走你还要给我炸毁，造成了我整个工业设施它干什么了？全面瘫痪。所以说导致越南的经济干什么了？其实它的经济相对而言还是比较落后一点，也跟这方面呢它是有着息息相关的关系的。所以说去到越南之后，各位如果说你们要讨论这场战争或者讨论一些东西，私底下你们可以来跟我交流，我也特别的喜欢跟我的客人来聊聊天。但是呢到了越南之后，首先我们有一个师傅师傅是越南人，有一些越南人他是听得懂，越南师傅他是听得懂简单的中文的。那么第二个，车子上面还会有一个越方的工作人员，越方的翻译，他会坐在车子上全程来陪伴大家。昨天就有朋友说燕子，你和文文两个人都是一起要跟我们去到越南的吗？我说是的。我说然后他说问我，你们两个人都要跟着我们一起去吗？哪里用得了这么多的人？我说姐去到越南之后呢，还有一个越方的工作人员，集体我们3个人各司其职的为在座的各位朋友来服务。为什么因为为了让你们有一个完美的越南的体验，当然车子上面的讲解服务我在负责然后文文呢，他就是你们的小管家啦，人家是来监督我的工作的，看这一路上我有没有给大家照顾好。那么越方呢，他还有一个翻译，那么到时候呢，翻译呢主要负责我们的干什么呢？吃住行。因为很多的东西越南语言以前越南人说的是什么？他说的很多的话跟中国的广东广西人是很相似的。但是后来胡志明在统一了越南之后，为了有利于他的一种统治，所以说下令废除了所有的汉字，创立了他自己的语言，叫做越南语。那么这个越南语主要是由阿拉伯，就是由那个拉丁文演变而来的，但是它相当的难。其实如果说你们有去过，就是那个叫做什么呢？泰国也好，老挝也好，你们会发现他们的就是语言还要简单一点，但是越南人的语言相对而言要复杂一点，我们学起来要困难一点。为什么？因为中国人他讲音节，我们的音节有几声？是不是4个声调？但是越南的声调它有6个声调，所以对于我们而言呢，相对要难一点。所以说呢越方的翻译他主要负责协调酒店、餐厅以及景区的一个沟通的这样的一个问题好，简单的跟大家聊一下。那接下来呢，我再跟大家讲一下，就是咱们今天的一个就是过关的一个注意事项吧那么各位亲爱的贵宾们，车子上呢有一部分人呢其实也是去过越南了的。那我这里我想跟大家说一下，今天过关最主要有一个，就有一些朋友他是没有去过的嘛。那么这个通关的一个流程其实是非常的简单的，待会儿会有人呢带领我们去通过中国的关口那么你们的护照有没有带在身上？护照待会儿待会儿除了就是我们即将到达东兴的时候呢，有一个检查站，那么边境呢有边检，它是正常的。那么有的时候呢，他会上车来让你们把身份证给他看一下，你们给他看一下，配合一下都可以了，这只是一个例行检查。过了这个检查站之后呢，你们的身份证就可以干什么了？收起来压在箱子里面了。因为接下来
我们就用不到身份证了，要用到的是什么呢？要用到的就是咱们的护照了。没有拿出来的没关系，今天我们是在东兴口岸吃饭，中午吃饭的时候呢，你们就把护照拿来放在你们的身上。那么待会儿过中国的过关的时候啊，有的朋友带了水果的，请你们把你们的水果呢都给干什么了？都给拿出来，吃饭的时候一定要给它吃完，吃不完的送给餐厅的工作人员，或者是送给师傅啊。然后呢，我们去过关。那么当然，车子上有没有朋友带一些常备药的？有带药的朋友，待会儿主动拿给我，给你看一下啊，有没有特殊药品？有一些药品它是需要我去干什么的？我要去给你们申报才能够带过关的啊，这些都是小问题。好，那么通关的时候呢，行李肯定是要过安检的。过了安检之后呢，在第一道关口的时候呢，我们进去之后，请你们记住，首先把你的护照拿出来，平整的放在它的那个护照识别器上面，就这样放着。然后你不管它，闸门打开之后，取走你的护照，进去之后呢，伸出你右手的大拇指去进行一个指纹识别。好，指纹识别的同时，请你的眼睛盯着屏幕，它还要进行一个面部的识别。这个时候闸门打开了，好，中国海关你就非常顺利的通过了。那么通过中国海关之后呢，我们要去做一个摆渡车、电瓶车。昨天你们是不是有交了20块钱？那么有10块钱是过去的电瓶车费，有10块钱是回来的电瓶车费。那么做到了，就是桥上的时候，你们自己留意看啊，桥的中间，这边呢插的是中国国旗，往这边呢插的是什么呢？越南国旗，你就知道到了什么呢？中越的一个交界线了啊。好，到了越南关口之后呢，它通关了，时间流程就要稍微长一点点了。那么很多的朋友都会问我啊，天气非常的热，燕子，我们究竟什么时候才能够过越南的海关？那这个时候过去之后，下了电瓶车，所有的朋友，请你们都要把你们的护照交给我。然后我交给我们越南的翻译、越南的工作人员，由他去给大家统一的打印一张纸。这张纸叫做什么呢？去过越南的朋友还记不记得？这个叫做什么？这个叫做令子签。那么你们有没有奇怪过，为什么中国人去到全世界的任何一个国家，你都是落地之后呢，他给你在你的护照上面盖个章就 OK 了。那为什么去越南旅游，他不在你的护照上面盖章，他一定要给你重新打印一张纸啊？这张纸叫做令子签。为什么？你们有没有了解过？或者是你们有没有好奇过为什么不一样？有领土争议，领土争议。为啥？他是大陆跟他有领土争议。啊，有没有好奇过？你们都去过越南的呀？哪个去过越南？啊，其他地方的导游没有给你们讲过吗？今天我来给你们讲一下吧，最亲爱的贵宾们，为什么啊？没有去过的，没有去过。对的啊，非常厉害。中国的国土面积是多少？很多的朋友都说是960万平方公里。那么这960万平方公里仅仅只是包括我们中国的领土面积，但是我们还有领海面积，我们还有领空面积，对不对？那么我们的领海面积是多少？我相信在座没有多少人知道。350万平方公里。不是260吗？350万平方公里。那么在1945年抗日战争结束，世界第2次战争结束之后呢，当时呢，蒋介石呢就向联合国呢提交了一份关于中国的领土、领海、领空的这样的一份地图。那么在地图上呢，明确就有11段线代表着中国的领海的主权的问题。那么根据世界上的就是这样的一个就是惯例来说，关于领海这
张的是谁先发现，这个地方它就是干什么呢？就是归谁。严格意义上来说，整个南海在秦朝的时候呢，就已经被我们给发现了。尤其是在明朝的时候，郑和7次下西洋更是明确有记载，东南亚的这些海域其实它是属于哪里的？是属于是中国的南海的，对不对？好，那么当时呢，蒋介石递交了这11段线的关于领海问题的主权问题。蒋介石当时跟谁的关系好？跟美国人的关系是非常好的，所以说美国人呢没有提出异议。那么在联合国际会议上面呢，我们的领海问题呢其实是得到了什么的？国际上的一种认可的。可是越南人也好，菲律宾人也好，他不服气呀。为什么？你这个领海都领到了我的家门口来了，所以说他不干呀。那么后来呢，周恩来呢，他为了就是首先第一个是出于对于越南的一种援助，其次呢是为了就是促进我们两国之间的关系，主动把其中的11段线给取消了2段线。所以说现在中国的领海它叫做什么呢？它叫做9段线。那么在我们的护照上面是有着中国的版图的这样的一页的。那么越南人呢，就其实他一直是干什么呢？他是不承认的。为什么？海里面有太多的资源了呀，不光你们所知道的鱼呀、虾呀，包括石油，包括天然气，这些东西都是海里面，它都是干什么的？它都是有的。所以说呢，越南人他不承认这个东西，他不承认中国对于南海的这个归属的问题。可是呢，他胳膊肘呢，他又扭不过大腿，他心里面又膈应，他不承认。那么如果说中国的护照去到他的国家，他觉得说，如果他盖过章的话，可能以后他要反悔这个东西的话，就有什么呢？就有把柄。你要不承认，那我们的护照上面有我们中国的这个版图的这样的一页的地图，你盖过章你是认可的。所以说他就干啥呢？他就别出心裁的搞了一样东西，这个东西它叫做什么呢？它叫做令子签。所有去越南旅游的中国人，它不针对于某一个团队，它不针对于我们哪一个地区，而是所有的中国人。你来到我们越南旅游，我们张开双臂的欢迎你，但是呢，我不会在你的护照上面盖章，我就给你打一个令子签出来。你进去的时候，我给你盖一个章；出来的时候，我给你盖个章。反正这个章呢，没有在护照上面。所以说各位，这个令子签是需要你们到了之后，把你们的护照的原件拿去之后，他现场给你打印出来。所以说，根据团队的多少，才能够决定咱们在那里等待时间的一个长短。我没有办法来控制。时间久的时候，我带着我的客人在那里等过几个小时，等过4个小时，其他有的导游说等过6个小时，但这几天还好。这几天去越南旅游的中国的团队少。那为什么中国团队少？不是中国人不喜欢出门旅游，也不是中国人害怕热，而是什么原因？而是因为你们真的得珍惜你们这次出门旅游的这样的一个机会。为什么？因为呢，就是最近6月、7月、8月，他是越南本地人。越南人放暑假的时间很长的，6月份开始他们就放假了，6、7、8月就像中国的父母是一样的。越南本地人要干什么？他们自己的旅游旺季来了，所以说抢房都是不怎么抢得到的。包括今天我们这个团队其实公司呢尤其是咱们太平洋保险公司的就是高层领导人就一直反复的强调，去下龙湾旅游无论如何一定要想办法让干什么呢？让我们的所有的 VIP 尽量的住一个酒店，就是中途不换酒店。为什么？每天拿着个行李箱，感觉不像是出来旅游的，好像是逃难的一样，对不对？体验感太差了。无论如何要给我们安排在一个酒店。
那么越方其实也是非常非常认真的在对待这个问题，但是今天晚上仍然有8个人呢要去外住，为什么？因为那间酒店实在是调不到房啊，但是外住1晚之后，明天晚上就会跟大部队集合，之后呢我们就不换酒店。所以说最近呢越南那边的用房问题它是非常非常紧张的，相对而言去的中国团队呢它就要少一点，排队的时间呢应该会短一点，但是它很坏，它坏在哪里呢？它那个就是海关大厅里面有很多的凳子，他不让咱们进去坐，所以说待会儿各位就要辛苦一下你们，委屈一下你们。在外面呢它是有遮阳伞的，遮阳伞下面呢它是有凳子的，你们待会儿把护照交给我之后呢，你们自行找凳子休息一下，然后呢我会让越方的翻译他去把这个令子签给你们打印出来了之后，我们统一的去干什么呢？去过关。那么过关的时候呢，我没有办法陪在你们的身边啊，为什么？因为呢我走的是人工通道，你们走的呢就是打了令子签之后呢，你们走的是快速通道，我还需要单独去人工通道那边排队。所以说但是没关系，我会过关之后在那个出口那里，入境大厅出境大厅那里那个门口等你们就行了啊。如果说是在中国的海关这里，你们如果是在拨打电话接听电话或者是玩手机，海关的工作人员他会非常客气的走过来跟你说不要接打电话，不要玩手机。如果说你们到了越南的海关工作人员，海关那里，如果说你们在掏出手机刷抖音也好，尤其是录视频是大忌，尽量不要去玩手机。为什么？越南人他就不会那么客气了，他肯定会觉得说我们海关工作处这里，你拿着手机拍个视频，你在拍啥嘛？他有可能会不管3721过来，直接一把手机给你拖过来，然后摔下去，没有必要。所以说我们在过海关的时候，请你们尽量不要拿出手机来。然后昨天有的朋友，你们是不是已经换了卡，就是买了电话卡的？不要着急，待会儿我们在那个就是越南海关关口的时候，别人去给我们打令子签的时候，这个时候你们再把你们的电话卡换上就可以。开了国际漫游的那个时候，把你的流量打开就可以了，因为你这边换了没有用，那个卡在中国的境内它是干什么的？它是没有信号的最后再跟大家说一下关于换钱的事情，出国之前有没有换越南盾呀？汇率多少？今天汇率今天可以换一下今天可以换一下，待会儿吃饭的时候呢，有工作人员来给你们换。那么越南的实时汇率是多少了？3800多块，3800多。但是如果说你们在火车站的话，他会给你，火车站也好，机场也好，他给你换的一个汇率是多少了？3200到3000之间。为什么？说白了，别人要不要挣钱？别人肯定是要挣钱的，但是待会儿你们去换的那个汇率给你们换的是多少了？换的是3500。挣钱不是它的一个主要的目的，主要是给大家呢提供一点方便。为什么？在越南这个地方，除了它的国营单位之外，好多的地方你是没有办法使用人民币来支付的。比如有的时候你要买个水果，你要买个酸奶，你要买杯咖啡啥的，你需要支付啥呢？你是需要支付越南盾。包括回来的时候，有的朋友说我去了一趟越南，我得给家里面的亲朋好友买点当地的特产回去呀，要用到的是什么？也是越南盾。所以说待会儿你们自己换一点越南盾换多少钱？100块钱给你们换35万。所以说接下来我要恭喜一下车子上的各位帅哥美女，恭喜你们马上就要成为100万富翁了那是的嘛，一个人再怎么300、500你得换吧，不要觉得说10万、20万要买多少东西，你走过去了之后，你会发现
真的买不了多少东西的。不要觉得别的国家好像经济没有中国发达，那它是不是消费非常低？不会的，越是贫穷落后的地方，它的消费越高。为什么？知道为什么吗？它没有自己的工业，没有自己的很多的东西，你们去买的，比如在中国买的很多理所应当的东西，你到了那个地方你要去买，它就称之什么进口产品。进口产品是不是要贵一点嘛？所以说它的物价稍微高一点是正常的。其实我在越南生活的时间比较久，越南的这样的一个消费水平呢，它相当于哪里？我告诉你们，真的是不亚于北上广的，不亚于的，比我们四川的消费水平高多了。然后我去过老挝，老挝更夸张，炒一个牛肉啊，国内也就48块钱嘛，可能在你们深圳之类的嘛，就是也就60块钱嘛。那边要卖到128块钱，特别的贵。越是贫穷落后的地方，做生意的人少，很多的东西它是舶来品，所以它的物价相对而言它高一点是正常的啊。反正根据你们自己的需求，100块钱呢换35万啊，300块钱就恭喜你们成为100万富翁啊。想成为1000万富翁的呢，那就需要花3000块钱了啊！好了，噼里啪啦啰里啰嗦，还是讲了1个小时了，把有的朋友都讲睡着了，这么困的吗？休息一会儿吧。啊，谢谢你们的稀稀拉拉的掌声啊，感谢。大概还有多久？
步区了啊。现在呢是9点半，我们上个洗手间，稍微的休息一会儿上来，9点45的时候到车上来啊，9点45。